Hello， 大家好，我是刺客边锋，相信很多小伙伴应该已经关注了我。那么刺客今天呢，又继续为大家带来全新的一期干货内容。老规矩，每期视频里面涉及到的资源或说干货呢，我会同步的分享在我的评论区置顶。感兴趣的小伙伴直接前往评论区来领取今天的超级干货。如果说你在评论区里没有看到相应的内容，也不用紧张，欢迎通过私信刺客的方式来领取，同样也是可以的。那么相信经常关注刺客的小伙伴应该也都知道刺客本人是个兴趣爱好极其广泛的二次元宅，从观影追剧到动漫游戏，再到各种刷新认知的逆天黑科技，刺客都有着超乎寻常的热情，并将自己挖掘出来的这些宝藏呢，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到所有的朋友。那么除了以上这些之外呢，跟影视、动漫、游戏息息相关的音乐，刺客同样也都是爱不释手。比如说最近火爆全网的这个极乐净土，又再一次的点燃了昔日老二次元们内心的火焰，甚至有不少朋友呼吁着美伊里亚能够再度演绎青鸟，甚至是红莲华。说真的这要是成真了，那绝对是名场面，是不是？那么正所谓爱屋及乌，恰恰因为我们对于动漫游戏作品的喜爱，从而延伸到了 ACG、BGM 等内容，再加上最近有不少小伙伴们私信刺客，都希望能够再分享一款好用的听歌软件 APP。既然大家有这方面的需求，那刺客肯定是要满足的，是不是？那么考虑到大家的需求，刺客今天呢，就为所有朋友们安排一款极为好用也是极为实用的听歌软件 APP。 它呢不仅是收录了全网所有的音乐歌曲，更是完全免费，没有任何的广告，同时呢也都是无需注册登录就可以使用。可以说这是妥妥的最强听歌神器啦。那么如此神器呢，自然要恳请朋友们多多的支持下刺客，感激不尽。何谓支持？老朋友们一定是懂的都懂，新朋友如果不懂没有关系记得给刺客素质3连，就是最大的支持和鼓励啦。那么接下来我们直接进入今天的超级干货咯。那么这是一款刺客截止目前用过最酷的一款音乐软件 APP。 如果说你也跟刺客一样，那就真的是太酷了，是不是？懂的都懂作为真正秉承着互联网精神的一款神器，它真的是具备了资源全、音质好、全免费、无广告等众多优点，并且呢也都是提供了一键无损音质下载，可以说这是妥妥的神器本器。那么软件打开说实话隔着屏幕是不是都能够感受到它的酷炫？那真的是太酷了呀，是不是？随手点开一首歌曲，感受一下什么叫做惊艳，什么叫做惊喜，是不是？而且呢也都是提供了均衡器的调节功能。那点进去之后，含金量4个字送给大家，懂的都懂。点击左上角的这个下拉箭头呢，你甚至可以看到更多的一些预制项就是比如说常规古典舞曲平音民谣重金属嘻哈、爵士、流行、摇滚、FX 增强器，包括一些用户自定义都可以。所以说含金量什么的应该也都是毋庸置疑。那么点击顶部的排行榜，我跟你讲，这里面真的是藏着太多的惊喜了。那对于热衷音乐的小伙伴来说，自然也都是什么心照不宣啦。关键是它的视听体验真的是在我用过的所有同类软件当中绝无仅有，可以说是极其完美，有图有真相。就是它的进度条跟人家进度条不一样，看到没有？它用的是声纹进度条，能听懂吧？什么叫声纹？这个就是波形的声纹，能懂吧？它的进度条，人家常规的进度条就是一个横线，对吧？一个点，你看人家做的多极致，是真的是。所以说细节真的是决定成败的关键真的是这样子。不仅如此，它的强大呢远远超出你的想象。比如说主页上的这个超级推荐，这里面是吧？而且你可以看到，它基本上都是什么实时同步更新，这意味着什么？应该也都不需要我过多解释了。甚至很多一些新出的音乐，这里也都是什么应有尽有。至于歌单功能，自然也都是没有落下，反正你想要的这里全都有。点开一看，这种视觉是吧？大家都知道刺客原本是做设计的，所以说我对于此类
这个 UI 设计，那肯定是有自己的一些独到的见解和看法，所以说他在我的这个认知当中啊，都是绝无仅有、出类拔萃的，所以说也含金量应该也都是没什么好说了啊。当然了，如此强大的音乐软件，它的搜索功能肯定是不会落下的，这里依旧是什么有目共睹。比如说我们最喜欢的是吧，他的歌这里全都是应有尽有，同时呢也都是提供了一键无损音质下载，那真的是太香了，是不是？那么总而言之啊，这是一款极为强大的免费听歌软件 APP， 对于所有热衷于各类音乐歌曲的小伙伴来说，今天的超级神器你们千万不要错过。那么老规矩，今天的超级神器呢，我也是同步的分享在我的视频简介以及评论区的置顶，感兴趣的小伙伴直接前往领取今天的超级干货。如果你在相应的位置没有看到具体的内容，也不用紧张，欢迎通过私信刺客的方式来领取，同样也是可以的。那么相信看到这里啊，很多小伙伴对刺客今天的超级干货呢，必然也都是懂的都懂。那么在此也是呼吁大家能够给刺客更多的支持，更多的鼓励。那么何为支持，何为鼓励呢？老朋友们一定是懂得都懂，新朋友如果不懂没有关系啊，记得给刺客素质3连，就是最大的支持和鼓励啦。那么更多的精彩，更多的干货，我们也是明天晚上同一时间继续在这里，我们不见不散喽。